这擦起来死黄的，到底是进了什么液体啊？哎呦我的妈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又维修到一个新模块牌锂电池充电器。今天的这款充电器功率是580瓦的，输出电压 54.6 伏，电流10安。这款充电器网友说是进水损坏的，目前已经插电指示灯不亮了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广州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，下面就一起来看看是什么故障吧。接下来先把充电器两边的螺丝拆开，把充电器外壳拆出来以后，能看到底壳这里有明显炸黑的痕迹，并且周围有黄黄的印子，然后再看到电路板正面，居然在墨水管位置还能看到一个蜘蛛网，其他地方倒没有看到明显烧黑炸毁的元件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背面的话看起来就有点惨不忍睹了。那看来进水的位置就是在这个墨水管的引脚下面了，不知道这两个墨水管还好吗？接下来还是先用洗板水清洗一下吧，要不然这么脏也没办法维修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花费了一番功夫，终于把那些黄色的印子清洗干净了。进水的充电器很大时间都是花费在清洗上，有时候清洗完了又没办法修好，很浪费时间。太难了。接下来就用万用表测量一下看，先测量这两个墨水管。先来测量第一个 0.491， 这个没有问题。然后再来测量第二个，这个 0.432， 这个也没问题。现在测量的是保险，测量保险的话还是通的，这个没有损坏。接着再来测量辅电的保险，测量辅电保险也是好的，两个保险都没问题。最后再来测量一下整流桥看，测量整流桥还是好的，测量主要功率元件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我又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铜箔补焊好了。补焊好了以后打上滤油绝缘，然后再用紫光灯固化一下。都处理好了以后，先检查着看，确认没有问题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接下来就来通电。通电之后并没有异常，并且观察指示灯已经亮了。然后测量输出端电容上的电压 54.3 伏，电压没问题。接着测量前极大电容313，这个也没问题。空载测试都没问题以后，接着给充电器接上假负载，来模拟电瓶充电，看一下充电器能否正常转灯充电。通电以后可以看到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是红色的了，并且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然后再来看到负载测试仪这边，输出电压 54.8 伏，电流 1.5 安左右。电路板修好以后，再来处理一下这个外壳，把这些死黄的东西擦干净。我想说这个真的是进水的吗？为什么那么黄？擦干净以后再贴上一张透明塑料片，还有就是给大电容、电感还有变压器打上704胶固定，防止使用过程中松动。最后就是装好外壳以后再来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新模块牌充电器进水维修的过程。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擦起来死黄的，到底是进了什么液体啊？哎呦我的妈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又维修到一个新模块牌锂电池充电器。今天的这款充电器功率是580瓦的，输出电压 54.6 伏，电流10安。这款充电器网友说是进水损坏的，目前已经插电指示灯不亮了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广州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，下面就一起来看看是什么故障吧。接下来先把充电器两边的螺丝拆开，把充电器外壳拆出来以后，能看到底壳这里有明显炸黑的痕迹，并且周围有黄黄的印子，然后再看到电路板正面，居然在墨水管位置还能看到一个蜘蛛网，其他地方倒没有看到明显烧黑炸毁的元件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背面的话看起来就有点惨不忍睹了。那看来进水的位置就是在这个墨水管的引脚下面了，不知道这两个墨水管还好吗？接下来还是先用洗板水清洗一下吧，要不然这么脏也没办法维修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
花费了一番功夫，终于把那些黄色的印子清洗干净了。进水的充电器很大时间都是花费在清洗上，有时候清洗完了又没办法修好，很浪费时间。太难了。接下来就用万用表测量一下看，先测量这两个 MOS 管。先来测量第一个 0.491， 这个没有问题。然后再来测量第二个，这个 0.432， 这个也没问题。现在测量的是保险，测量保险的话还是通的，这个没有损坏。接着再来测量辅电的保险，测量辅电保险也是好的，两个保险都没问题。最后再来测量一下整流桥看，测量整流桥还是好的，测量主要功率元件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我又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铜箔补焊好了。补焊好了以后打上滤油绝缘，然后再用紫光灯固化一下。都处理好了以后，先检查着看，确认没有问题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接下来就来通电。通电之后并没有异常，并且观察指示灯已经亮了。然后测量输出端电容上的电压 54.3 伏，电压没问题。接着测量前级大电容313，这个也没问题。空载测试都没问题以后，接着给充电器接上假负载，来模拟电瓶充电，看一下充电器能否正常转灯充电。通电以后可以看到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是红色的了，并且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然后再来看到负载测试仪这边，输出电压 54.8 伏，电流 1.5 安左右。电路板修好以后，再来处理一下这个外壳，把这些死黄的东西擦干净。我想说，这个真的是进水的吗？为什么那么黄？擦干净以后，再贴上一张透明塑料片，还有就是给大电容、电感还有变压器打上704胶固定，防止使用过程中松动。最后就是装好外壳以后，再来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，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星魔快排充电器进水维修的过程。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擦起来死黄的，到底是进了什么液体啊？哎呦我的妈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又维修到一个星魔快排锂电池充电器。今天的这款充电器功率是580瓦的，输出电压 54.6 伏，电流10安。这款充电器网友说是进水损坏的，目前已经插电指示灯不亮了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广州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，下面就一起来看看是什么故障吧。接下来先把充电器两边的螺丝拆开，把充电器外壳拆出来以后，能看到底壳这里有明显炸黑的痕迹，并且周围有黄的印子。然后再看到电路板正面，居然在 MOS 管位置还能看到一个蜘蛛网，其他地方倒没有看到明显烧黑炸毁的元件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背面的话看起来就有点惨不忍睹了。那看来进水的位置就是在这个 MOS 管的引脚下面了。不知道这两个 MOS 管还好吗？接下来还是先用洗板水清洗一下吧，要不然这么脏也没办法维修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花费了一番功夫，终于把那些黄色的印子清洗干净了。进水的充电器很大时间都是花费在清洗上，有时候清洗完了又没办法修好，很浪费时间。太难了。接下来就用万用表测量一下看，先测量这两个 MOS 管。先来测量第一个 0.491， 这个没有问题。然后再来测量第二个，这个 0.432， 这个也没问题。现在测量的是保险，测量保险的话还是通的，这个没有损坏。接着再来测量辅电的保险，测量辅电保险也是好的，两个保险都没问题。最后再来测量一下整流桥看，测量整流桥还是好的，测量主要功率元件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我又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铜箔补焊好了。补焊好了以后打上滤油绝缘，然后再用紫光灯固化一下。都处理好了以后，先检查着看，确认没有问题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接下来就来通电。通电之后并没有异常，并且观察指示灯已经亮了。然后测量输出端电容上的电压 54.3 伏，电压没问题。
接着测量前级大电容313，这个也没问题。空载测试都没问题以后，接着给充电器接上假负载，来模拟电瓶充电，看一下充电器能否正常转灯充电。通电以后可以看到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是红色的了，并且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然后再来看到负载测试仪这边，输出电压 54.8 伏，电流 1.5 安左右。电路板修好以后，再来处理一下这个外壳，把这些死黄的东西擦干净。我想说，这个真的是进水的吗？为什么那么黄？擦干净以后，再贴上一张透明塑料片，还有就是给大电容、电感还有变压器打上704胶固定，防止使用过程中松动。最后就是装好外壳以后，再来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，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星魔快排充电器进水维修的过程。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擦起来死黄的，到底是进了什么液体啊？哎呦我的妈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又维修到一个星魔快排锂电池充电器。今天的这款充电器功率是580瓦的，输出电压 54.6 伏，电流10安。这款充电器网友说是进水损坏的，目前已经插电指示灯不亮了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广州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，下面就一起来看看是什么故障吧。接下来先把充电器两边的螺丝拆开，把充电器外壳拆出来以后，能看到底壳这里有明显炸黑的痕迹，并且周围有黄的印子。然后再看到电路板正面，居然在墨水管位置还能看到一个蜘蛛网，其他地方倒没有看到明显烧黑炸毁的元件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背面的话看起来就有点惨不忍睹了。那看来进水的位置就是在这个墨水管的引脚下面了，不知道这两个墨水管还好吗？接下来还是先用洗板水清洗一下吧，要不然这么脏也没办法维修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花费了一番功夫，终于把那些黄色的印子清洗干净了。进水的充电器很大时间都是花费在清洗上，有时候清洗完了又没办法修好，很浪费时间。太难了。接下来就用万用表测量一下看，先测量这两个墨水管。先来测量第一个 0.491， 这个没有问题。然后再来测量第二个，这个 0.432， 这个也没问题。现在测量的是保险，测量保险的话还是通的，这个没有损坏。接着再来测量辅电的保险，测量辅电保险也是好的，两个保险都没问题。最后再来测量一下整流桥看，测量整流桥还是好的，测量主要功率元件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我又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铜箔补焊好了。补焊好了以后打上滤油绝缘，然后再用紫光灯固化一下。都处理好了以后，先检查着看，确认没有问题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接下来就来通电。通电之后并没有异常，并且观察指示灯已经亮了。然后测量输出端电容上的电压 54.3 伏，电压没问题。接着测量前级大电容313，这个也没问题。空载测试都没问题以后，接着给充电器接上假负载，来模拟电瓶充电，看一下充电器能否正常转灯充电。通电以后可以看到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是红色的了，并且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然后再来看到负载测试仪这边，输出电压 54.8 伏，电流 1.5 安左右。电路板修好以后，再来处理一下这个外壳，把这些死黄的东西擦干净。我想说，这个真的是进水的吗？为什么那么黄？擦干净以后，再贴上一张透明塑料片，还有就是给大电容、电感还有变压器打上704胶固定，防止使用过程中松动。最后就是装好外壳以后，再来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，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星魔快排充电器进水维修的过程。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